好，我们现在来看这台 Minota 的这台 PS 哈、哦，那这台很漂亮哈、哦，这台的状态很漂亮哈、哦，可以看到哈、哦，它应该之前都放在原厂的这个就是当初 PS 的这个原厂皮套，哦、可以看一下，那、啊、这个是这样放进去哈、哦，像机身从中间这个孔出来，哦、原厂皮套都还可以使用，好。那这台可以看到哈，你看它的这个闪灯啊，观景窗啊的这个状态，还有整个机壳，我们拍照有拍，你可以看一下，哦，状态都很好。好，那它使用的是这个 CR123A 的这个电池哈，我们刚刚已经有先放一颗哈，在这边哈，我们刚刚有先放一颗我们要测试的进去哈，好，你可以看一下哈，它的这个外观哈都保持得很好，哦，这台哈日本的当时日本制的哈，日本制。好，那我们就开机。它开机很简单，就是把这个打开，好，开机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它快门闪灯都正常。有看到快门闪灯都正常。那、啊、你如果不要它闪灯，你就哈、哦、这边有个闪灯警示哈，哦，闪灯，我们把它关掉就可以了。哦，状态非常的漂亮哈、哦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底片室，底片室也是应该海绵一样都正常哈、哦，海绵。嗯，跟其他的这个状态都很好，哦，哦，不常看到哦，这么漂亮的这台哦，好，那以上就是这台 Minota 是来随身 GPS 的这个视频，谢谢。